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四月二十四，恭喜大家下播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天有什么新闻重点。彰新北市新店一间汽车旅馆，两个十六七岁查某囡仔的尸体，被放伫楼梯间，警方伫汤圆抓到凶手。国际出名的台湾雕刻大师朱明，长伫厝内过身，才到八十五岁。朱明艺术成就高，对教育冒真大的贡献。五十六岁事业的华裔查某教授被林格山失踪，早起因为山区的云上过高，直升机无法够起降，搜救人员是用行继续去找人。新闻开始来看，昨新北市新店一间汽车旅馆，有两个十六七岁的查某囡仔尸体被发现伫楼梯间，警方锁定甲这两个少女做伙去开房间劫色，防三十岁的查甫人。昨下晡伫桃园一间汽车旅馆抓到人了。这个查甫人是向警方表示讲，因大家有做伙食毒，两个查某囡仔向向昏倒无喘气，伊甲尸体搬到楼梯间。本地是想要把尸体载走，也不过因为太过重了，所以路尾他自己塞车落跑，警方也以害人定罪给他送法办。这个案发的现场，我们有初步查获有使用过毒品的迹象，另外在桃园区的青玉旅馆也同样有这个查获毒品。那在检察官做一个初步的相验之后，初步了是排除有物理性的外力介入迹象。警察在桃园抓到这个查甫人的时候，一个甲一个二十多岁查某囡仔伫汽车旅馆的食毒。今仔早起，已经嘛被移送地检署侦办。伫新店的汽车旅馆哦，警方嘛发现，亲像有使用毒品。这个姓洪的嫌犯是表示讲，有甲这两个少女做伙食毒。警方初步是认为有可能是食毒过量死亡，也毋过详细的死因爱个了解。警方嘛会继续来追查毒品的来源。再来看新北市发生命案，又个小连锁发生枪案。这段时间，新北市长侯友宜多去新加坡访问，外界质疑讲新北市的治安恶化，也唔过嘛引起讲中央甲地方向应该负责的讨论。行政长陈建仁、国内政部长林佑昌、阁有新北市长侯友宜，因是拢认为讲中央甲地方得爱做伙合作。最近新北市小连锁爆出枪击案，却让这个治安恶化，因为发生在咧市长侯友宜出访的期间，结果引起中央甲地方虾米人爱护这个争议。犯罪预防远比犯罪侦查还重要，所以治安绝对不可能一日就可以达成，我们必须要上下同心齐力，从根刨除，好好的压制所有的犯罪。行政院长陈建仁认为讲，以后治安中央甲地方爱合作，要将部长林佑昌以洪台天做例，民选的首长敢卖赶转来国内，这是关键的问题。治安的维护呢，是中央和地方需要共同合作的项目。那我们中央跟地方呢，也各有各的角色和责任。这就有点像这个台风天一样，台风来袭，那民选首长要不要立即赶回来处理？这是社会观感的问题，老百姓会质疑的是，国外的访问比较重要，还是赶回来国内处理这个国内议题比较重要？国民党立委质疑讲，陈建仁是治安汇报的召集人，林佑昌是重要的成员，最近一直发生重大的治安事件，应该要出面负责。台湾治安恶化，其实根本的原因就是我们的黑道介入政治。跟我们的中央执政党完全融在一起。林佑昌表示，最近密集进行扫黑的行动，期间动员全国47,000+人次的警察，逮捕5,300+人，就是要宣示政府扫黑的决心。一个强调中央甲地方共同的目标是打击犯罪，以后社会安定。记者综合报道。每年的总统大选，两岸议题是真受到关心。副总统赖清德今仔早起表示讲，望国会当结合全台湾的优势，来推动民主团结、民主治理、民主和平三大民主的行动。民众党的党主席郭文德在接受访问的时候，是针对讲，伊若是当选，敢会甲北京重启对话。郭文德是强调讲，伊是各界哦会当领袖的人选。另外，新北市长侯友宜传出讲，会以和平和民主来加做是选战的主题。也唔过，侯友宜只强调讲，守护国家安全是伊的初心。2024总统大选，郭定也当积极备战。代表民进党参选的副总统赖清德，上台先开始准备，二是参加挑战2032台湾国家愿景系列论坛，
希望甲台湾抵抗后一个十年的政纲，立入家己的政见，尤其是面临中国的威胁，要有三大民主行动。民主团结、民主治理、民主和平三项民主行动，推动国家希望工程，从而让台湾能够达到民主、和平、繁荣的三大目标。当地美国访问的民众党主席郭文德接受美国之音的专访，也同款讲到两岸议题，批评国民党太过配合中国，民进党未输给和团，因为伊是各方拢会当忍受的人物。那如果您上任，你会跟北京谈吗？啊，基本上倒是还好，就是说，因为毕竟我跟中国大陆没有那么大的冲突，所以我常说，柯文哲是各方可以忍受的人物。国民党热门的人选新北市长侯友宜，传出两番论述已经定调做和平和民主，这敢是伊二零二四参选重要核心，伊还是无正面回应，强调和国家安全是伊的初心。那面对所有安全，我都愿意全力以赴，尤其在两岸以及在国际的情势诡谲底下，我们更应该守护台湾的安全，保护中华民族。针对国民党团希望党中央五月份赶紧定调，侯友宜表示，党有党的规划甲节奏，拢会尊重。不过，面对鸿海创办人郭台铭要安怎做整合，也是国民党即卖难题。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国际出名的台湾雕刻大师朱明，长在树林桂新，才到85岁。朱明的本名朱传泰，伊伫1938年苗栗出世，15岁开始学雕刻哦。以传统的目雕结合现代的雕塑，以西方现代的形式来发挥东方的特色。伊的太极系列哦，得到真侪国内外大众的肯定。伊伫1999年伫新北市的金山成立著名美术馆来推广艺术教育。伊不幸过身的消息传出，和各界是拢真感。我的作品还在海关领不出来。向大家讲家己伫全球各地经历的故事。伫世界著名雕刻大师朱明，2019年得到总统文化奖的文化评分奖。朱明老师获得这个奖项的殊荣。得到肯定背后是数十年的辛苦结晶。属牛的人呢，都比较勤奋。哦。耐心。坚持雕刻60多年，出世在一地世纪的朱明，本名朱传泰，前后向雕刻师李金川、雕塑大师杨英芳学习，也捌在台艺大前身台湾艺术专科学校任职。1976年，陆续得到文艺奖章、十大杰出青年甲国家文艺奖。著名代表作以太极人间系列为主，国内外真侪所在拢能看到伊的作品装点都市。到1987年规划成立，著名美术馆经过10年落成开幕。2000年到2021年期间，陆续得到海内外名誉博士学位，也有行政院文化奖、总统文化奖等真侪荣誉。一直到今年4月传出过新的消息，这个是羊哦，绵羊。提出朱明送给家己的雕塑，台艺大退休系主任陈进辉是朱明的老同事，也是好朋友。想起过去探讨艺术、分享情怀点滴，感触真深。结婚，我太太快生了，还有这件作品，就他亦师亦友的这样一个朋友，因为他比我大，也非常敬佩他对于那个时代的改变跟他个人思想思考在艺术方面见解的改变哈。朱明老师呢？他是用大块面的去做切割，简洁有力，这是截然不同的一个表现方式。雕刻大师朱明享受85岁，数十年坚持在艺术领域耕耘。最新的消息传出来，让政治文化界真侪人拢真唔甘。基金会发出声明，会秉持艺术教育的推广理念，将艺术的政治种在更加侪人的心内。记者综合报道。去年的3月，托尼基的台湾中心透过咱国内的物资平台募款，有立委是质疑讲，台湾中心还未取得立案是违法募款，也怀疑讲有部分的捐款是给私人借去。物资平台是强调讲，因会来配合调查。台湾中心的执行长邱正武只表示讲哦，伊目前不是介清楚，个会了解。
在面连续向前，室内室外坐满人。今年聚会，土司边境发生大地震，通讯局台湾中心提供临时庇护，身心无数人。也毋过，因正常的入住计划，和立会积极有问题。本案哈，从头到尾都没有依公募劝募条例去发起劝募，也没有去设立登记，所以这个从头到尾，这是一个违法的这个劝募。本案的发起人到底是谁？然后呢，这个捐款的流向到底流向何方？为什么流到个人的账户？引起争议的是，统一局台湾中心在去年三月为请雷亚卡放大公司发起的募款，是在雷东提会柯显智表示，因在无款募之后，无处置立案许可进程，资助平台的违法上架，发起单位甚至一变再变，无有合法法人身份，最后募得超过1600多万，算有300万到底私人的落地啊，要求退款和捐款人。这个我才不晓得这个状况，我再跟我同事讨论一下，我再回你。这个专案比较偏向邱振宇先生个人发起的义卖活动，然后义卖款项将作为捐助台湾中心的特定的用户。当时我们判断这是一个应该是合规的行动，他们觉得有需要进行退款或进行更进一步的说明，我们都会全部配合。李亚卡放大回应，目前相关案件等由卫福部审理，那是认定爱退款全面配合，将来处理工业募款也会伫处理。看无集合了后才上架。那台湾中心执行长邱金武讲无清楚，也会阁了解，也毋过伫这个进程无法度再次处理联系。记者综合报道。咱十三个党哦，咱国今年搁再争取着主办国际运输安全协会首长年会。云安会是表示中，目前计共有18个国家会参加。也毋过主办单位云安会最近哦发生争执位违法使用公务车，争主任秘书嘛互指控讲加报加班费。有立委就批评讲云安会拢无用个内部的斗争哦，到底运输调查机关的作用拢无虾米发挥。今年六月，国际运输安全协会议查首长年会会由台湾主办。2010年，咱国嘛把主办首长年会，初当时是非安会主办的，也就是即卖云安会。云安会表示，目前已经组专案小组来筹备相关的事项。会在六月初的时候举行。我们从去年开始已经组成了筹备小组啊，目前积极在办理有关议查会议的相关的事宜啊。云安会正主委杨宏迪。今年2月中，洪彪出以公务车去私人的行程，长时间无伫回来。虽然伊是好人，毋过随着请示啊，目前主委的课是由副主委柯外玲来代理。毋过顶一日，佫彪出前主任秘书涂静妮加报加班的时数。有人会证实，警方处已经启动调查，嘛进入司法的程序啊。一个免刷卡人员，到最后他的加班是你批准的，你凭什么批准他加班？但其实我也很想跟委员说明哦，但是就像我刚刚讲的，这个案子呢已经进入地检署在调查。不是，云安会近期的表现啊，争议不断，不足为啊，你到底有没有能力来处理内部的冲突？我们愿意面对这些问题，然后去思考应该要如何解决。代理主委柯外玲讲。最近的事件确实是影响回来士气和情绪，希望中正组织的文化重建互信基础，也透过政府单位进行内部的管理。今年云安会工作的重点除了举办议查首长年会，也希望透过修法建立太空事故调查的命令。另外因应电动车普及，也修订内部公路事故调查的程序，把电动车和自驾车纳入调查的范围。记者综合报道。来看56岁说叶文华的查某教授顶来的人的登山队去南投北林高山，因为天气不好，领队不幸过往了，说叶文教授也失踪。第三梯次的搜救小组早起本地要坐直升机上山去救人，也不过因为山区的云上过高，直升机无法够起降，只好塞车把搜救小组载到登山口，可以用行继续去找人。空勤直升机在空中超车，暗过因为云层升过高，只好先登基地，由地面搜救队继续搜救。20钟头，花莲县消防局接到报案，即由三个山友加上一个向导，两个协助组成的六人登山队发生意外，消防局马上展开救援行动。陈庆领队，不幸脱卡。那另外一名华裔的美籍教授，失联。那本局目前，编派了两梯次人员上山搜寻，山上目前共有警消9名，还有2名背工。
那目前还是在努力的搜寻当中。消防局表示，这队伍是十个由南投屯垣登山口入山，因为卡定不同，其中姓陈的乡道加发育美籍姓杰的女教授行在上后边，后来拄到大风雨，分别在两个不同款的所在扎营。二十因对外求救，隔天之夜在协助登去找找落在后边的两人，即发现姓陈乡道的遗体，姓叶女教授煞无看人。目前搜救行动依然在继续进行，另外在沙巴国家公园也发生一个意外，一姓陈的山友疑似因为高山症发作不幸死亡。用高压舱来做协助，稍微十九号有稍微改善。二十号中午的时候，但是情况急转而下，可能他已经相关的生命迹象比较小。相关处表示，姓陈的山友十人对团被雪山十九疑似因为高山症发作，在翠池山坳请求救援。苗栗县消防局马上派出救队，佮通报空勤总队指挥。迄时阵受风面影响，连接山区天气无好，直升机无法度起飞，因为伊的身体状况恶化真紧。地面搜救队一赶到山坳的时阵，人已经死亡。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南投的丹台林德，去年开始有开放两轮的车会当进出，也毋过前几天落大雨，林德5.5公里的所在崩山，有真侪台奥多麦哦掉伫路顶。也毋过有民众是讲，大部分拢是在地民众，昨暗嘛拢已经离开了。附近的路况是真歹，真危险。也毋过南投林管处是表示讲，因无法度管制车辆的出入，所以提醒民众家己着爱注意安全。刷标放落来，想我车驶到遮袂得过，车顶的人只好落车，上机会紧走过，就惊石头落落来去互夹着。对，掉石头，掉石头，掉石头。有，还有石头会掉哦，用跑的。民众为着安全，用行经过刷标，不过顶头石头在嘛是有可能搁走起刷叮当，要过的人就爱真细致。过了里务局那个管之后，这边昨天下大雨了，这边就瘫了。这是南投丹台林德5.5公里的所在，若要趟七彩湖甲南投信义乡，都要经过丹台地区，所以平日休困日大，都未少人会来到这。不过为这个月中开始，就常常崩山，上两个石头站为山壁直接出落来，地处丹台林德三不五时都空路未通，赶紧的居住不来。那过个一个晚上，或者说那个一个下午，其实都难讲。你原本有路嘛？啊，他可能又瘫下来以后，你那个路就不见了。要进入山区，应该有审慎，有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入山计划，还有注意自身安全。民众表示，因为前一阵子有落雨，山区的土壤是更加不稳定，随时都有可能会崩落来。阿达南投林管处表示，目前无法规会当管制车入去丹台林道。为去年一月开始开放两轮的车，加业务需要的车会当出入。不过目前0到5公里的所在五崩山，提醒民众若要过就要细致。记者林建兴、平焕群南投报道。国际新闻来看，非洲国家苏丹政府军甲武装团体起冲突，内战一礼拜，已经有超过420人死亡，3700多人受伤。后面美国甲日本哦，拢已经派专机，甲因家己的侨胞载回国了。美国总统拜登嘛声明表示讲，美军已经展开行动，大使馆人员甲家属拢平安离开啊。这军舰对苏丹克鲁木铁里的沙特阿拉伯的公民和其他国家的公民，地震瓦岗了才顺利落来。苏丹的武装团体快速支援部队，甲政府军双方互相交战。虽然军方不宣布比特里开战节停火72点久，但过克鲁木依然一直听到枪声。因为机场关起来，人口无安全，包括各国大使馆的人员和学生都无法度离开。尾仔有一座车队，加沙国的公民和其他国家的铁力人员，先载去苏丹港，由沙国的海军用军舰经过红海，再登机沙国国内港口城市吉达。约旦也照同款路线铁力公民。另外，美国总统拜登讲，伊已经命令军方开始行动，甲大使馆人员甲因的家属平安撤出克图姆。苏丹的快速支援部队伫推特讲，美国有协调6架飞机来撤离，就连日本的自卫队运输机也伫23号早到边的国家吉布地安排撤侨的行动。
受到战乱的影响 ，WFP 世界粮食计划署伫苏丹达佛的办公室甲仓库拢被人抢劫，总共有十台车甲六台装着食品的卡车被抢走，也造成至少五位工作人员死亡。自从克杜姆甲其他苏丹境内内战开始了，就一万到两万的苏丹难民自边境进入边境国家。WFP 已经伫咧二日，先在340吨的粮食离开查德的首都恩加美纳，提供难民食的甲啉的。WFP 是担心苏丹内有更加侪难民会进入各个边界十四个难民营，即马已经全好收容第一波至少10万的难民。公司新闻，陈世东编译。再来看印度的警方为特别了锡克教婚礼主义的领袖辛赫，加加在有锡克教徒北部都市泽普邦的网络断线几啊天了，抓人抓一个外月哦，嘛总算伫昨个透早抓到人了。真够煽动的锡克教婚礼主义分子辛赫自杀，总算结束逃亡，由军方押送到汉。辛赫家的支持者遭指控想要谋杀、妨害公务、迫害和谐。He was absconding from last about more than 1 month. He was located in village Rode based on operational inputs by Punjab police, and he was surrounded from all sides since he knew that he had no way to escape now. He was arrested at around 6:45.印度警方在追捕过程当中部署数千警力，佮以锡克教徒为大宗的庞泽普邦网络切断几日天。今年30岁，辛赫是一间组织庞泽普继承者的领导人，以清查打扮，弄个早年卡里斯坦运动领导人波音佐惠尔正同款，比如在纳什道金留长喙手。庞泽普邦有3000万人口，其中58%是锡克教徒，39%是印度教徒。警方追捕是因为最近起来，佮将庞布圣邦建立锡克教主权国家，卡里斯坦运动的话题佮重新炒起来，大大出名。暗过也引起大家对1980年、1990年代初期庞泽普邦伫暴力分离主义冲击之下造成数千人死亡事件，佮一摆定线的愤怒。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肯亚有一个真奇怪的宗教哦，讲只要要是地当记得耶稣，想袂到讲所发生集体绝食死亡的事件，目前已经挖到47人的尸体了。这个教会负责人哦，已经被抓起来了。警方在3日东部海华城镇马林迪，如果挖到可能是绝食的邪教成员的尸体，在过去3天。听讲，自愿夭死的人是愈来愈多，其中一个囡仔也救出真侪一个活着的人，因不因心内拢想要死。She closed her mouth firmly, you know, basically refusing to be assisted, wanting to continue with her fast until she dies. The first individuals who were arrested, they were charged with suicide. This basically meant that more out there who have seen this are afraid of coming out. So these are victims.These are not criminals. 这个让人讲是邪教的教兴国际教会负责人马肯锡已经被逮捕。伊伫咧宣告的时阵讲，要是就当看到耶稣，马肯锡放任发言，要求报销被拒绝。伊讲伊的教会伫咧1919年就捐献。警方伫咧沙卡赫拉的丘纳内面发现每间60个正切的摩阿波，怀疑是追随者的尸体。其中一个在北部跟囡仔五个人。Wakati tuko kwa hiki chaka na tunatembea tunapoona msalaba mmoja mrefu na mkubwa.Hapo inamaanisha kuwa kuna watu zaidi ya 5 wanyamaziko. Kenya Tong Kyo Kong, 800英亩范围的森林是犯罪现场，已经规个拢封锁。根据地方媒体报道，马肯锡在顶个月因为两个有北部监管，并且因为绝食而死亡的囡仔，向警方自首，并且被指控犯罪，表示10万肯亚先令，换算代表是23000交保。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日本将举行4年来头一届大规模的冬季游行。日本在5月份要主办 G7 7大工业国集团峰会。也唔过日本是 G7 的国家内底唯一一个阁无承认同婚的国家。游行的民众是认为日本的婚姻平权数量真多，需要赶紧来改变。有10外个国家的驻日本的大使拢有参加这届游行，其中咱国的驻日代表谢中廷是亚洲唯一上台声援的外交官。游行民众拿标记甲彩虹旗啊，为东京大台北公园出发，向涉谷街路来展开游行。日本历史举行4年来头一摆完整规模的东京彩虹骄傲冬季大游行。今年主题是继续奋斗，一直到改变为止。主办单位有超过1万人参与，因为今年日本要举办
G7 七大工业国集团峰会，说是 G7 中唯一无承认同婚的国家。民间希望借这个机会争取同婚合法化。日本は残念ながら G7 の中で同性婚あるいは同性カップルの法的保護を認めていない唯一の国になってしまいました。でこの G7 のサミットが来月5月に行われるわけですけれども、私たちはその G7 前にですね、政府が日本の国会政府が同性婚の実現のための大きな一歩を踏んでほしい。咱个组织代表贾中庭头一摆参加游行，队伍中会当看到有来自台湾的妈祖造型的表演者。贾中庭甲十几个组织大赛同齐上台声援，也是亚洲国家唯一上台外交官。自从2019年头一摆冬季游行以来，温存签订同性伴侣协议的日本城市已经为26个增加到300个左右。不过，游玩无法度继承互相的财产，也无保证就业权利。日本はまだなのっていうのも思われてると思うし、なんかもうそこも本当に早く変わらなきゃいけないでしょってずっと思ってます。I see a point in Japan's future like America, where there is not straight marriage or gay marriage, there is only marriage, and it applies to everyone. 美国驻日大使也俄罗日本，近日和一位乌干达同性恋妇女取得难民证明书和居留证，希望日本政府也会当给所有的 LGBTQ 人士同款的待遇。公司新闻邓慧晶编译。再来消息，来看台东关新光镇的代表会副主席陈秋刀指控讲，因为关心本地去年7月份特别完工的公墓工程，在7月13日有人提炮啊去因厝的门口放，搁放掉公墓，要给再去山顶等落山，加做公是自杀的。今仔副主席的代表陪同，要求警方得爱调查俩人，买来追查公墓工程敢有备案。新光镇镇民代表会副主席陈秋刀在议事厅举手宣告伊未自杀的声明。陈秋刀声明：我不会自杀，也不会去，也未去演戏中。陈秋刀提供监视器的画面讲，这个月13日半暝11点外，有一个查甫人跳江地堡啊，提一罐炮啊，转弹去因家的门下口。伊讲可能是有人一直关心新光镇公墓施工的工程。原本去年7月份就要完工，所以延迟到达拢也未启用有关系。虽然警方已经把嫌犯抓到，也含上地检署侦办，不过阁有风声讲，伊会防假作是自杀身亡的情形。也若陪同的镇民代表认为讲，那呢以后还阁有虾米人敢监督公共工程？要求警方在积极侦办，看无后敢是有人伫指使，或者是有不法集团。这个你们要去查，是不是背后有人指使他？这种不是那么简单的，没有这一种消民代表、证明代表来监督政工所，来监督这些事项，那消民代表、证明代表要干什么？要做什么呢？本分局持续加强副主席驻区所及相关人身的安全维护，并建立热线的接触管道。副主席陈秋刀讲，新光镇的公墓，包括火葬场的设备、施工的工程延迟要一年，好在地人是真无利便。要若工程内底敢有问题，伊要求检调，爱介入调查。台东地检署表示，这个恐吓的案件已经指派专门的检察官来做调查。要若新光镇公墓的工程，便若发现有问题，地检署嘛会随做调查。记者综合报道。来看高雄宜秀大厦附近186甲线的道路弯弯翘翘，常常有车祸哦。最近哦，路面的话慢，要求赛车桥都要经过的民众哦。也唔过刷电道造成真侪人伫落雨天累残，今年都发生30多件哦，都要累残。市政府是表示讲，因会找相关的单位来现场了解状况，未来哦可能会来使用科技执法来抓超速。好多摆小载落街的时阵，忽然间车头抓袂定，在后边的人叽叽叫，车辆弄到边仔的护栏去。过灯光阁有类似的状况，骑车的民众摔倒去，互跟伫车辆下骹，要阁是对向车道的轿车驾驶来帮忙。有啊，我也是车上都被滑倒过啊，只是说还好没有摔出去，因为这一摔都很严重，摔到对面车道去。就是常常会有了那个机车骑士就自摔啊，因为那弯道算是下坡弯道，然后又是90度。然后常常人家车速过快，一刹车急弯，就很容易就是摔倒，就是累残。
现场是高雄艺术大学周围的186甲管道，翠屏学府路这个弯道将近90度，予人讲作是魔鬼的路件。今年一月初九到今，机车累残的案件总共有36件，看到累残也是弄起荷兰的状况一直在出现。有热心的民众在路件的所在装灯仔来保护，但是也有民众反映涂骹新设的标记颠倒，予车祸变侪。有真侪人是落雨天的时经过标记的所在颠倒出道。警方将持续针对该路段加强搜寻，防治交通违规情事，必要及相关单位会刊报案，引入移动式的科技执法。那我们会在适当地点呢增设相关的急弯还有减速的相关的标志。市府表示，今年二月设万的文字标示，后手会招相关单位过来会勘，按算增加更加侪警示的标记，而且配合科技执法，也提醒民众经过当地一定要检索。记者综合报道。环保署按算明年要开始来征收碳费，环保署长张祖敬今仔是表示讲，目前规划讲碳年排放量超过25,000吨的电力业、甲制造业，也是头一波征收碳费的对象。目前哦是无包括营建业。署长嘛强调讲，粪扫废弃物会向制造粪扫的源头来征收资源循环促进费。为了实现2050净零排放的目标，环保署按算今年下半年提出扣碳费的草案，为明年开始征收。营建局黄老讲，营业的成本加悬，会连带影响厝价，引起讨论。环保署署长张祖敬日时去立法院避询，特别驳回讲，营建局不是初期规划征收的对象。单一一个费用，那就有可能现在大家担心的说转嫁，但事实上，我们希望定一个费率是能够让愿意减碳的，他可以得到一些鼓励。建筑业不会是在我们第一阶段管制的对象，电力会是我们所谓间接排放的一项，所以用电多的都会被征收到。因为地方粪扫处理的问题直直上新闻，立委关心讲，粪扫废弃物的循环处理和管理的问题。张祖敬表示，会向三元扣资源循环促进费，增加减碳效益。是要怎么个征收法？你是直接跟事业体征收？希望从产源征收，就是说你这个钱，当它再利用产品，但它市场没有竞争力，那我们可以在后端补助愿意使用的人，好，那让它真正可以被再利用。针对台湾要设立碳权交易所，工商团体呼吁政府会当参考先进国家的做法，初期会当免费分配。张祖敬讲，国内碳交易在短期内未实施总量的管制，也未做免费的分配，做法较简化，不过目的是同款的。记者综合报道。桃园的人口过去八冬增加超过220,000人，粪扫也增加真多。环保局除了推动回收盆，位于观音的新竹林中心也已经开始试运转了，要来斗三江消化掩埋场的粪扫。民众挂大包细包的粪扫，等粪扫车来。桃园人口过去八年增加超过220,000人，粪扫量得力增加，粪扫问题真严重。市议员拢提出粪扫减量、掩埋场、退场转型政策。目前啊，已经是从50年来啊创了历史的新高。龙潭下的电子垃圾场目前容纳量大概超过100万公吨，那大家可以看到这垃圾满满的垃圾。环保局表示，桃园市去年粪扫量大约48,800吨，去年推出生鲜大喷全回收，粪扫量淡薄降到48,000吨。目前新阳焚化炉大约会当分担出77,000吨的粪扫处理量。观音清洁能中心也在试运转，也已经进行消化过掩埋场的粪扫。培养系统主要是仰赖就是在细菌上面的培养，需要比较长的时间哦。那目前都还在试运转中哦。那总工程进度的部分现在是99.87%。不过有市议员也积极，有部分粪扫量会当由新用的观音生技能中心甲平行焚化炉来消化。不过生技能中心煞为去年3月试营运到今，还未正式运转。环保局表示，观音生技能中心由原单台正式营运了后，当年大约会当处理22,000吨的废弃物，将会一步一步活化掩埋场用地。气化时间需要8至10年，不过有关无排除保留部分的掩埋场进行紧急调度使用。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南的台江国家公园苏澈海花，最近海边有3-4公里长哦，拢是鹅啊。因为顶礼拜受到西南气流的影响，鹅啊被扫到海边。因为最近哦，鹅啊会当收了，所以饲鹅啊农民是讲哦，因损失真严重。
出动大型机具，但是蚵仔农民当日变采收，不过详细甲看，规个岸边差不多三四公里长，太拢是蚵仔，遮拢是予海鹰抢就欢的，够真侪民众是专工要来遮捡蚵仔的。啊，阮遮都捡，阮住伫遮遐。安尼哦。爱得人收成啊，拍起来的啦。哦，拍起来哦。对啦，啊，去来捡，啊去。我是看有没有很重量哦，有重量就是还是活的啊。哦，打算回去烤一烤吧，顺便来做净滩活动啊。台江四侧附近有真侪农民伫只大蚵仔病饲蚵仔，不过受到最近西南气流的影响，大鹰连续烤三天，蚵仔病拢被海鹰抢到散去，所以只蚵仔干就拢对海捞安尼抢就干，那采收期就要到，农民是要烤无目屎。几成哦，这无大项估计呢，因为安平、安平啊，喜洲啊，遐拢有啊，还无大项估计啊。那损失去的嘛是会心痛啊。损失哦，应该一成一成外应该是有啦。那要假是红豆都无套餐嘛是会假是啦。农民是表示，即个抢救番蚵仔有八成拢阁是活的，差不多会当阁活三天。不过抢救番蚵仔量收济，搭要回收根本就袂好，嘛只好在伊放河暖。在海水高潮线的地方，会看到更多的保利龙，还有一些废弃车棚跟相关垃圾。所以不是只有牡蛎冲上岸而已，其实它冲上岸了更多的一些废弃物。有学者就讲，因为气候变迁，节气反常，打四月中的西南气流吹到规，佮甲真侪废气不拢抢就看，建议农民都要提早采收，莫佮等到六月底。啊，那政府嘛应该管制饲的数量，莫去用一次性的铺菇佮塑胶铺桶，等下造成的损失，嘛干那会当农民家己吞。记者怎报道？饲蚵仔是西部真重要的产业哦，也唔过咱国内蚵仔的产量，对二零一七年有23000活动，去年哦，敢那剩17000活动了，有可能是受到天气甲污染的影响。水气所甲成功大学合作，望讲用电脑模拟监测来找出问题，解决问题。国民的小姐蚵仔煎，煎到外口酥酥，内底真软香，也是新鲜的蚵仔，连烤羊血香也是真好食。嘉义东洲是台湾西部饲蚵仔重要所在，家里有真侪民众跳竿来吃吃。咱冬至蚵一般来讲是即四月到九月啊，大中秋节是最沉寂哦，是又大又回梅季节呀。不过，渔业署统计，台湾饲蚵仔数量是逐年下降，2017年有23279栋。不过到去年的时阵，敢若剩17954栋，产量减少22%。三大亚对43.8亿降到39.5亿，西部沿海一带饲蚵仔人感受是上清楚的了。较早阮老人迄阵咧收成是真好啦，伫迄个十年前收了真好。伊甲苏讲，产量减少是药性率下降。不过，林务饲蚵仔人怀疑工业发电厂排烟脱硫影响海水，也是杂水的障碍设施切断营养源，有人认为甲病害有关系，也是气候因素，海水伤咸，饲蚵仔人拢观察到。污染拢是顶头的水流落来，后者啊，阮当即要开工厂嘛，污染就是拢地下海。第二点呢，就是阮用个沙会走，吼、哦，因为咱即款我真正只会沙会走，伊那沙啦，阮蚵仔无少人吃。甲气候因素冇关的，可能啊长期下来吼无落雨，比如讲吼伊的水伤咸，咪影响到伊的成长环境。成功大厦监测指数，蚵仔仔的数量无减少，不过年化的铺轮所在改变，饲蚵仔人员伫固定的所在饲蚵仔，蚵仔仔较袂调。机器所加成大已经合作开发电脑的模仿，要协助饲蚵仔人用科学的方式来解决问题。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云林的气象局经过川哦，附近无病院，民众拢爱坐半点钟的车去看医生。好尾就是病院伫偏乡设巡回医疗点，医疗团队哦一礼拜去一届来服务民众。在云林气象经过川80多岁林姓阿妈，因为关节退化，有时爱去大病院检查吃药啊。过去会当家己骑着30分钟的机车，前往岛内病院看诊，但现在年纪大，需要有厝内人陪同。为了提供偏乡医疗服务，后尾洛色医院在当地开设偏乡巡回医疗点，要方便民众来看医生。啊，是有较帮助、较方便啦，唔免佫麻烦施舍啊。无施舍，若要咱若要去施舍，唔好你家徛安忍啦。
哦，啊，那伫遮就真方便啦。然后看他控制的程度有没有需要做药物的调整。那如果说像慢性病三高的部分，如果跟我们的长者需要做一些抽血的追踪，我们会开单。云林偏乡医疗资源落差大，七堂乡内龄学习中心表示，乡下未将少年人到别县市工作，真侪时段拢是独居生活。现在若是会当就近看诊，对当随时掌握长者的身体状况。这些长辈他们平均年龄都已经78岁以上，就是每个人几乎都身体的状况都已经退化，往往就小病就变成这个大病哦。这个是我们云林县现在目前医疗资源最要改善的地方，过度的集中在某一个区块是不对的。花卉洛斯医院的表示，超高龄化社会来临，云林县65岁以上的老人人口超过13万人，占人口的比率19.4%。现在是设置偏乡巡回医疗点，每礼拜提供一天看诊服务，并在现场提供领药，对等提供掌握长辈的身体状况。记者吴立波道。台湾画家陈定波是二十八个受难者，伊的太太迄当时，甲伊的作品拢藏起来，伊当讲是用性命来保护台湾美术，才好将精彩的作品有法度留落来。最近呢，有剧团甲这段历史编做舞台剧，咱做伙来看卖。演员当咧排演，坐阿里山小火车的时，看沿途风景的模样。这是剧团以台湾游画家陈定波的牵手张哲为主题，结合配角戏甲演员演出所创作的舞台剧《壮画》。用四个角色，吼，就是陈定波、张哲、啊，因查某囝陈碧丽，啊，佮迄个摄影师陈国伯啊，用因的角度。做四场的戏，我们那是讲引导的故事，感觉是台湾的故事。陈定波的牵手张哲是家己大户人家的千金，在老爸的安排之下，甲陈定波结婚。陈定波在228事件被人枪决了后，张哲就把陈定波的画作拢藏起来，一个人担起车养囡仔的责任。因某在迄个时间竟然敢去请一个摄影师来翕迄张相，为虾米让观众看到迄个部分？他明明是外表，就是一个家庭主妇。哎，只是日复一日做赶快的代志，结果留下给我们这么多的宝贵的资产。窗外温度，窗外温度，温。为了呈现迄个时代的背景，大部分演出都是用台语。除了演员的发音真要求，安怎用台语念出感情也是重点。咱是虾米款的夫妻？我伫咧教因的时阵，我会带着我的感情，融入进去，然后给他录音回去听。徐如芳表示，这出戏的剧本经历过三个版本，用12年的时间才完成。落尾的版本决定加上配角戏做阵演出，就是希望给观众较侪想象空间，想象在迄个时代之下，张哲坚定的模样。记者郭文正准有台北报道。旧历的3月13日是上帝公的生日了，已经超过200冬的嘉义千秋节，就伫上帝公庙的头前设置12公尺的馆，用茶做的千秋来举办旱千秋的比赛哦。这是嘉义正特殊的活动，咱做伙来看卖。哎呦，还可以哦！比赛旱千秋的选手伫千秋顶馆拍拼，要来旱雨馆，伫嘉义市的公路里，只要到上帝爷公圣诞的时阵，地方就会来举办旱千秋的比赛。会感觉飞出去的感觉，很花体力，全身体力都会花到，对，很累，有点恐怖了，但没有太大，因为以前有玩过像这种一样的高空游戏。除了刺激的比赛，社区嘛透过文物甲老相片的展览，了解这项文化的背景甲历史。李长讲，因为上帝爷公的保庇甲支持，所以这个所在才有家己唯一海千秋的特殊文化。诸罗城内底吼，天灾地变作侪，瘟疫嘛三星。吼、哦，啊，咱当地会姓罗的先祖，伊过大陆上请到咱上帝也讲观音佛祖太祖万岁，这回来咱下路头这个所在，当讲咱上帝也讲，就甲咱当地的村民托梦啊，讲爱支持落去办这个海千秋，吼、哦，这差不多是300几年前的代志。我觉得这是一个传统的技艺啊，而且它这个东西它全部都没有钉子，然后就是这样子绑起来的，然后我觉得这个传统技艺没有好好的保留的话。就会不见。苗峰表示，千秋节是民俗活动，也是体育的比赛。以前遮在地的人，大家一定拢会有海千秋比赛的记忆。
希望透过活动的举办，和新民生的庆祝仪式，会当有文化传承的意义。记者林慧婷加基报道。卡球一般拢认为讲是较需要体力的活动哦，也唔过伫日本老大人嘛正时间踢卡球。伫日本的东京都三个平均年纪超过80岁的卡球队，各球员哦，因少年的时阵是卡球的国手。穿运动家卡球球顶冠，头毛白色色的运动员正拼命踢球。这阿公包含日本前卡球选手野村六元，拢是这超高龄卡球队的队员。每一个拢是超过80岁的老人，不过因的体力完全无适合少年人。其中在比赛中做守门员的严秀成模，年岁已经93岁。試合でゴールキーパーやるのはね、30年ぶりぐらい。More than 30 years. 他のポジションでしたからね。过去因为卡球比赛当中会下来弄去，所以被列为高龄者运动禁区。不过现在日本65岁以上的人口增加到总人口的1/3，越来越多老人健康的程度不适合少年人。日本各地开始成立高龄卡球队，甚至发展出联名比赛。中国卡野村六元今年83岁，也是加入80岁卡球队。伊自小学开始踢卡球，17岁代表学校参加比赛，被评选是优秀选手。进入中央大学读册了后，佮带学校校队参加关东大学联名战，摕一连败成绩。20岁迄一年，用日本选手身份去澳洲苏联登陆参加国际比赛。对伊来讲，踢卡球已经踢超过70年了。私が子供の頃は大人のおじいちゃんって言ったら50、60がおじいちゃんだったんですよ。それが80でまだ現在は皆さんやられてるということはね、もうすごい驚きはありますね。恭喜新聞丹西董編輯。在美国纽约有真侪博物馆哦，要带观众来看一间碗盘博物馆。一般人拢也准讲这是一间普通卖碗盘的店，也唔过哦，只有真侪碗盘拢有上百档的历史，佮拢有真侪无同款的故事哦。有真侪是出名的人，也是大公司用过的物件。撒开大门，看到是贴个只真侪盘啊！这间看起来只普通的店，其实是有背景。一直到的餐具总共有几千件，为历史悠久，甚至超过1世纪。每一个盘拢有独一无二的故事，见证每一个所在让人难忘的人文风华。To get coffee, and you have your own little dollop of cream and sugar. That is so elegant.跟一楼的大卖场比起来，二楼的房间只有1/14大小。这些盘啊，拢是非卖品，因为每一件拢是历史的保藏，原本是盖恩赛私人收藏品。除了老饭店、加经典餐厅的餐具，也个太空总署、加波音公司的纪念马克杯。A collection of dishware that we literally excavated from the Bowery in New York City 36 years ago.And when we found these dishes, they were already sitting there for 75 years. 更是讲，迄时阵这所在是常用碗盘供应地，卖开业的业主，拿来遮卖又老个特色的碗盘。啊，不过时间一久，停业餐厅留来碗盘成做粪扫。啊，不过伫个恩师眼内，这拢是特地品味的典藏品。伫寸土寸金的纽约，伫网络买物件发达的时代，盘博物馆的存在是一个艺术。对恩师来讲，这盘背后有制作者、总铺师、服务生、人客加生活工人用过分家。业绩是纽约人的都市记忆，是这间博物馆存在目的。I feel like very proud that we're a little bit of the fabric of New York City. I'm really lucky. I've been surrounded by the most beautiful things. 公司新闻丁秀芬朋友。美国纽约百老汇上等会秀的音乐剧《国剧迷影》，35档来演出14000多场，昨日在纽约演出最后一场，作家甲初代演员拢到现场，甲影迷讲再会。虽然英文版的《国剧迷影》已经看无了，也毋过伫其他国家哦，嘛是继续来巡演无同款版本的《国剧迷影》。在闹热的欢呼声当中，所有人深深一鞠躬，观众甲剧组演员拢真唔甘。百老汇上长寿音乐剧《国剧迷影》这礼拜最后一摆在舞台结束35年演出。It was very special. I've seen the show a number of times over the years,
Tonight was an extraordinary night. 歌曲的影作曲家安德鲁·洛伊·韦伯也亲身甲新国演员到舞台，斗阵写谱，包含演第一代女主角克里斯汀的传奇歌手莎拉·布莱曼，和现场气氛到上观点。But what I would like to say though is that if it was going to go out with a bang, it couldn't have gone out with a better performance. I thought it was one of the greatest performances. 歌曲《皮影》音乐剧改编自法国侦探小说，1986年在伦敦社区首演，1988年登上纽约百老汇，到即马演将近14000场，得到70多项大奖。2004年，佮以音乐剧做基础搬去大荧幕，正做迄时阵为第上座歌舞片。暗过2020年，新冠疫情全球经济大受影响，真侪剧场不得已关起来。百老汇都关18个月，解封了后，复苏又完正班，业者收入无稳定，伦敦甲纽约拢全部停演。科华水节吊灯随着现场营造音乐点灯，规个从起点就为这开始。虽然百老汇个别歌剧电影全球咧看的人煞是回转来，过去捌伫25个国家巡回，而且疫情期间伫台湾顺利演出，后来是全国改编做非英语的剧，由当地演员演出，亲像中国、日本、甲南韩。今年春天就伫国内无同快都市巡回，原版的歌剧电影真侪人是看几啊摆。伦敦西区女王陛下剧院已经宣布延长到2024年3月才停演。今年又迎接新的演员组合。公司新闻杨冠平报。下晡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1度，上高24度。中部地区上低24度，上高29度。南部地区上低27度，上高30度。东部地区上低22度，上高27度。华岛地区上低18度，上高26度。咱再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仔公司台记台下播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下播3点，咱再会。Thank you.